跟其他选手对练，拉着衣领，抓准时机，帅气过肩摔。柔道男神杨永伟开学第一天现身台体大的柔道教室里面，因为他现在除了是训练中的国家选手外，还是校内的助理教授。虽然取得这个身份，但是他目前的话还是以选手的 方式的话来回到这边来做一个营外的一个训练。不过教练表示，目前杨永伟还是先作为国手训练中，希望能够调整到最佳的状态，能在2026年的亚运取得好成绩，所以还不会正式任教，但会跟学生们一起做训练。他非常的兴奋，应该说他很喜欢教人家。对于这个柔道的话，他指导的部分的话，他也很非常有兴趣，所以他才愿意回到台体来这边来做这个助理教授这个职务。杨永伟也曾透露，希望能够把自己的柔道技巧教导给学弟妹，而曾经的学生变成同事，教练也乐见其成。选手身份也刚退没多久，也还没退，这样，所以有东西要赶快先跟他请教。不少学生也期望能跟杨永伟讨教更多的技巧，应用在比赛中。除了获得新身份，当上助理教授，杨永伟也不忘选手的本分，持续努力的练习，要继续替国家争光。TVBS 新闻实力反亮反映 SNG 小组台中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